一直以来打呼都很严重，去看了睡眠门诊，才发现自己多年来睡觉时的血氧都会掉到70几，这是非常严重的状况。于是在朋友和医生的强烈建议下，我开始使用正压呼吸器。以往睡在没有隔音的帐篷里，总是会让我觉得很难堪，因为打呼声一定会吵到隔壁帐的朋友。但使用呼吸器之后，让我早上睡醒时是有精神的。现在我不但会在家里使用，外出时也会带着旅行用的呼吸器。